天上九头鸟，地下湖北佬，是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。那为什么要用九头鸟来形容湖北人呢？在《山海经》当中记载，九头鸟是一种居住在大荒之中的神鸟，它拥有10个脖子、9个鸟袋，人的样子，鸟的身子，名曰九凤。它是楚人崇拜的吉祥神兽。但它为什么有10个脖子，却只有9个头呢？因为春秋时期，东周与楚国相互为敌，于是周天子令人射杀九头鸟。为了保全自己的性命，九头鸟只能依靠吞噬魂魄来维持性命，因此它从神鸟变成了凶鸟，受到大家的讨厌。后来明朝著名改革家张居正在整顿朝政的时候，推荐了9位御史，这9个人都是他的湖北老乡，他们严惩贪官污吏，丝毫不留情面，因此受到整顿的贪官污吏分子心怀不满，从而咒骂天上九头鸟，地下湖北佬。其实天上九头鸟，地下湖北佬是对湖北人的夸赞。湖北人很聪明，他们敢拼敢当敢想。几千年以来，湖北人从来没有服输过。越王勾践再厉害，也扛不住楚国骑兵东征；大秦帝国再威武，也顶不住西楚举兵讨伐。孙权在湖北作战东南，岳飞在湖北兴师伐金。荆州市走出来了138位宰相，红安县走出来了223位将军，蕲春县走出来了4000多位教授。湖北人杰地灵，所以才有了天上九头鸟，地下湖北佬的说法。观察院等你了解更多故事。